就来自黄河汉上阵，磅礴的黄土啊，你用干瘪的脊梁肩负着华夏儿女的夙愿。朋友们，现在我们面前的这支表演队伍，来自陕北黄土高原的女子水手队，迷人的国旗，水手的汗，他们是一支地地道道的陕北勇士，他们用原生态的舞姿，展现着老西人民的张扬。
没有。